谁骚货？我骚货，我也骚货。啊，那你俩是大件货还是小件货啊？我是小件货，我也小件货。啊，两个小件货啊，那放备箱里吧，放备箱里。哎呦我的妈！盘点让人笑掉大牙的东北话。你好，先生，需要订机票吗？啊，帮我订一张明天去济南的机票。是光订去的吗？不是，老妹儿，你这也不会说话呀？什么玩意儿光腚去的？我穿棉裤去。不是，先生，我是问你光腚去的吗？再说穿棉裤去有点热。不是，我穿啥去跟你有关系吗？那下飞机有啥大裤衩子接我，行不？你理解错了，我是问你光订去的还是订往返的？哎呦我的妈！哎，我看你微信里把我备注名称改成小太子奶了，那是啥意思啊？没啥意思啊。不没啥意思，给我起这名干啥呀？你是不是想像电视里一样，把我当公主一样宠着我？不是。那啥意思啊？就一个名儿，你别老问了。就100块钱。说。你先坐着，我上这儿跟你说呀。啊，你说吧。你把那名儿倒过来念。小太子奶，奶子太。哎呦我的妈！你给我站那！给我站那！妈，我想买一个1万多的手机。多少钱？1万多？啊！你玩呢？1万多？我他妈都不值1万多，你值1万多呀？啥人能用他妈1万多手机呀？你成能装打这普通电话不能用啊？我他妈1000多，当我骂你了？脑袋里他妈进蛆了，脑里装的啥大酱啊？那是你家去这样花1万多块钱买他妈手机呀？你要再敢跟我提一个字这样事儿的，你看我他妈这他妈不叫他妈的许进不许出的地上，你看我他妈飞不飞过去揍你，头发我他妈给你薅掉，往死揍你一顿。以后他妈想好了再他妈跟我说话，以后他妈要钱的事儿别他妈跟我说话。我他妈给你爸他妈买点东西啥都他妈舍不得他妈花他妈贵钱买，给他妈买他妈裤衩都他妈买他妈青纶的，纯棉的都不敢给他买，他他妈走道都不敢快步走，怕他妈自己他妈冒火星子给自己他妈自燃了都。你他妈在这还得要他妈1万多手机，你他妈打死你！整点啊，整啊，整多少？少整点呗，你整多少整不了啊？多整点呗，少整有啥意思？那多整我整不了，那你俩整吧，我不整了。还就剩咱俩，整啥呀？不整了。这事儿整，这咋整啊？那就不整了，跟你俩他妈整不明白了。我老公跟你在一起没？没有啊。嗯？那他去哪儿了呢？一天没着家的。那我找你啊！哎呦我的妈！刚才吃饭，二哥带女谁呀？远房表妹吧，我也不认识。上那认亲来了啊？哥，我哪嘎哥呀？这嘎哥那嘎哥的。你打我干啥呀？我瞅你也来气，瞅你整那个样整的。哎呀，哥哪儿先里边吧？啊？那生孩嗑瓜子儿，哪个嘴都掀不着，潘金莲抛媚眼儿，上那卖弄啥风骚来搁这嘎子呀？啊，都是那千年活，还跟我俩玩上聊斋了还。他好像最传之女，好像到咱门里边抱狗丫头。这女他妈生他的时候，那调的随机状态吧，没长脑瓜子呀啊！这还有点老爷们，不知道咋地好了，贱不呲溜的搁那嘎达，真烦这女的呢。那他俩要在那聊会儿啊，这俩人都得聊勾芡喽。这女都回家控咳抗炎，啊，还说带他去旅游，那就想掰他胯胯轴。因为轻轻嘛嘴别太馋了，大嘴馋嘛小嘴遭罪都。这你刚好一个了，还总讲究别人干啥？别逼逼了，滚家去！人都一个逼味儿，都他妈没有蚊子叮时间长，你还有非分之想了哈？咋的？王母娘娘吃好菜，想野味儿了呗？是不是想野味儿了？回家！来，姑娘。不是，那我就对你就不好了吗？为什么事你都要说我呢？你那啥？我。妈呀，这跟谁的爱这是？那我不也是好心吗？你说。我知道你对我好啊，我对你也挺好的呀。这跟谁的爱这是？那我就想问你还想咋样呢？不是你爸个儿子，你惯他干啥呀？谁呀？谁呀？胆这么肥呀？这是？
谁的电话给我来了？我看看。太委屈了我。我跟他唠唠来，我看谁。装的不这不是吗？我在这你惯他干啥呀？谁呀？我妈。啊！哎呦我的妈！宝儿，大宝儿，你在这干啥呀？你把孩子整这样啊？你都多大岁了？你说你也真有样，孩子整的哭唧尿嚎的，干啥呀？啥事儿这是？哎呀，行，好的，拜拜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，你真啥也不是，你真啥也不是，我对你好了，一天天的，劲儿呢？那劲儿呢？那虎劲儿呢？哎呦我的妈！你说是你妈呀？那你妈那正好，谁整你呀？去呀！给我拿手机，我上厕所。大冷着。啊！天，懒驴上磨屎尿多。媳妇儿，这么快上完了？我先不去了，等会儿再上。走吧。等会儿上干啥呀？人多呀？不多。那咋的了？这不知道咋的，我一进去，里边全是老外。那老外呗，咋的？给你堵门口不让你进呢？没有。那咋的了？我这拿不出手啊！哎呦我的妈呀！咱自己家的玩意儿还轮不着他们知的呢，你知道不？知道。你现在要进去给我尿回去。狭路相逢勇者胜，明白不？哎呦我操，太励志了！你给我扯热血沸腾的人。还有一点，给我记住了啊！哪一点？关键时刻啊，要敢于亮剑。奥利给！去吧。导航。干哈？啥玩意儿？干哈不干哈？你这怎么整？咋地了？不是咋的了？你瞅啥呀？你看你这张嘴闭嘴干哈的？咋的了？你能不能好好说话？你整哎呀我这样说话咋地呀？碍着你啥事儿了？不是说碍着我啥事儿了，你作为一个这个公众人员，你得客气点说话，是不是啊？与和蔼可亲的。不是，那你说说我得咋说？你这么说，哎，你说先生您好，请问有什么可以帮到您的？你看这样多好。你说你这土鳖横丧的一整就你这啥？客气点的我会呀。那多好啊！你说你，哎呀妈，那你就说呗，那客客气气，你跟我俩皮子拉的，听土鳖。你好，你好，这多好。请问公子，你这是从哪嘎达来？要到哪嘎达去呀？又扯上犊子了！我从炕头来的，我要到炕梢去。那你指定是咕噜着来的吧？我爬着来的，你这能来我？你能不能整点普通话呀？正宗。不是，我这咋就不是普通话了呢？你得说正宗的东北话，说完之后大伙一听就明白。你说那多好，你这整。不是，我说你这个人事咋这么多呢？不是我事多，不用拉倒，滚犊子！哎呦我的妈！什么玩意儿？这是一个这。现在这女骗子可太多了。那昨晚上我那哥们儿又让人骗3000多的。那裤裆里拉二胡又扯淡了这个。那是骗子多吗？那是你们的要求只能骗子满足你，好女人满足不了，正经过日你看不上，哪个老娘们摊着你这样式的，真的说人我耳朵气生了，口干舌干大便干，尿尿都分哪色儿都。媳妇儿，那你说你不怕哪天哪个富婆给我瞄上啊？哎呀，别说你了，那我李哥要模样有模样，要个头有个头，人咋的人也不花钱了吗？啊，爱你的不用管，不爱你的也管不住。那野生老虎咋驯你不带驯服的？那心里要有你的话呀，一定把持住了。那心里面没有你的话，抓你都抓不着。那3分2秒撒尿功夫回来了，问你都不带承认的，回人家就嘴硬，管不好就不管，哎，过问就别过，就散伙就得了。再说了，你也外边人家哐哐可飞鞭的了，那个女的给家不就干耍圈的了啊？那家伙都得给你整嚼粒嚼粒的，给自己媳妇看好得了。明儿他妈媳妇跑了，妈啥坡都没有了，妈这坡那坡的。哎呦我的妈！